台南市府废止梁家牛埔本所掩埋场的开发案，规划做第1公园甲自然保留区，已经3担外。不过环保团体就批评一直拢无开放、无营运。针对这件代志，台南市府表示，目前537万的规划经费已经通过啊，会赶紧来招标。 来到牛埔泥岩水土保持教育园区特殊的地形、优美的环境，互人心轻松。不过，这个地点伫3年前封划做第1公园及自然保留区，虽然无开放甲营运，也互环保团体积极进度上班。因为安尼，台南社大决定家己来先甲林家农会做单位，小改当地甲附近景点做优先农作物，也和南管社大合作加入课程。没有人知道，截至目前为止，是否网站没有，当地地方没有，我们看不到。 牛埔2地地质公园这最基本的几个字没有好，那当然我们期待台南市政府现在开始积极有所作为。事实上，因为这个地点因为事业废弃木坑大场征期要到20年，台南市长黄伟哲上任了后批准的头1份公文，就是停止坑大场的开发案，不过拢无进展，引起质疑。公部门表示，目前地目改编，当日由退府回上新经济部，同时间林务署补助537万，也会启动招标。 土地所有权人是退委会，那因为它的使用分区是工业区，所以要办理井边的话，必须报经济部办理。那目前在办理当中，农委会林务署来争取537万的整体规划费，上网来取得专业厂商，来早日完成相关的规划。 农业局表示，前期规划内容包含建物、水土保持、生态检测分区等规划。招标了后，安算150天后会做集中报告。也因为土地有281公顷，会刷落去规划，也争取执行经费。另外，也有立委建议提报前瞻计划，也会往这个方向拍拼。记者综合报道。